讲俗语，说俗语，俗语说不尽。今日要讲的俗语是“人前留一线，日后好相看”。意思是做人做事唔通伤绝，爱留后步，因为人甲人之间的缘分，应该是真奥妙。什么时阵会熟悉，什么时阵会去拄到这款代志，真歹讲。像台北市西门町，因为这个停车位真恶找，有人用马身占车位，无要互别人停车，结果呢，双方煞起冤家，都爱警察出面去解决。俗语讲，见面3分情，千万唔通将这3分情破坏了了，尽量保持良性的情分较好。成语作家讲，这个相处做的人真巧，一如主见，要过呢讲话做代志较匆忙。朋友做的人呢，下句袂忍咧扫，较够匆忙，使性地讲气话。这个西主做人个性较着急，而且爱面子，时常为了求表现来失控，这拢想看卖。像今日所讲的俗语，人前留一线，日后好相看。